后面的人不要插队哈，排成一队哈，有个先来后到。詹茂，还有肉包子吗？你还插队，插到第一排来了你。你干脆进来取包子好了，我刚才喊你不要插队，你听不懂人话啊你？你怎么胆子那么大啊？你咋这么厉害呢？哼，别的家都不管，就你事儿多。你不要走，你给我站住！那个穿灰色衣服、蓝色短发的女的，你别走，别人都排队，就你一个人插队，大家给我拦住她。一个成年人要有素质，学会排队，不再插队。请你排队，排队，排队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以后